高贵的公主摘下身上的首饰，脱掉衣服，只为能通过一扇黄金门。玛丽非常自信，她成功的走了过去。接下来是安娜公主，她也顺利的通过了。最后是吉塞尔公主，她的美丽让其他男人都心动。吉塞尔走到门前，大家都为她紧张，但她也成功通过了。国王却只能挑选一位公主，于是他让智者来做出选择。智者又询问了他们一个问题，可没想到3个人都给出了解答方法，智者也无法选择谁更聪明。国王只好启动最后一关。桌上放了3杯酒，只有1杯没有毒。国王喊了3个奴隶上来，奴隶喝了一口后马上晕倒。公主们被吓了一跳，酒杯装满了新的酒，并打乱了顺序。玛丽公主很犹豫，她想让吉塞尔公主先喝。吉塞尔公主毫不犹豫地喝下了酒，幸运的是她没有事。玛丽只好端起酒杯，